于什么梦？于什么梦？于老师，没听。我也有危险，我也有危险。你干嘛？于老师，该起床上课了。有没有搞错？手受伤了还要上课？手受伤又不影响学习。我头疼。 你干嘛？等你疼完啊！而管仲更是帮助齐桓公一匡天下，使得天下黎民百姓免受战乱之苦，所以人们才尊称他为仲父。听明白了。好啦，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。老师再见。接下来是考试时间。 你有没有搞错啊？我手都上了，怎么写字啊？不用写字啊，这些都是选择题，你画圈圈就行了。考试时间30分钟。平身。九九，自平过三番之后。 99，这么多，回家拿被子，这不是有被子吗？我不盖没有自己味道的被子。你在上面滚一下就有自己的味道了。你还有30分钟，计时开始。如果迟到，我就投诉你。游戏老师。 房间呢，都已经按照你的要求整理好了，包仔饭也给你订了。这些呢，一共是999颗瓜子，也已经都剥好了。你怎么确定这是999颗，不是998颗或者1000颗呢？刘老师，要不您再数一遍？那没事，我就先回去了。 喂，大壮哥，怎么样？游戏情况如何啊？游戏挺好的，然后我现在准备下班了。准备下班了？嗯。游戏现在伤情还没有稳定，你身为助理，你好意思下班吗？我告诉你，游戏伤啊没好之前，你都必须给我在医院寸步不离，否则我就去投诉你。 是你，睡觉压我手压了一晚上，还说梦话，害我睡不着。尤老师，我说什么了？不记得了。